11月30日係我媽媽嘅生日，學民思潮決定咗去發動鑽石嘅時候，呢一餐我欠我媽媽嘅生日飯，我都唔知幾時可以食。但我只係希望透過呢一個鑽石行動，去同每一位市民講，而家我因為法庭嘅保釋令，我不能夠用我的身軀站在前線跟大家捱警棍奮鬥下去，但我會用我的身軀逐絕食，希望能夠感動到更多的成年人能夠和我們一班學生並肩作戰。所以在這裡真的很對不起我媽媽，我爭取的一餐生日飯。以下是我們的絕食宣言。尊主是在世为不足火，照达起来也的让人照亮黑暗。就算被扩建、被枪林，剩下的穷穷而飘着的一支火苗，也足以照亮被黑暗所蒙亮的人心，照亮突然醒来的人。一年嚟，我哋从未间断咁样坚持公民提名。作为学生，我哋正经排队学业，却喺丧后嘅时代俾得企出嚟。在街头宣传我佛心普传，我们相信一个荒谬的时代过后就是时代，也都是我们的时代。香港人60多日的战力，只是用一滴水的爱理不理，出而不闻。我们用圣水的水在香港市民的普选诉求置之不理而得到失望，对香港警察使用过分的武力伤害市民而痛心。我們都累了，我們的身心都其實無力。面對高牆今日政府，我們是脆弱而盡的低打。面對警察揮霍的警棍，我們是手無寸鐵的年輕人。面對沉默的人群，我們是身負青春力竭亦都很吶喊的學生。極掌制約我們面對現實，人對我們所期待的美好未來，但是我們堅信當下我們可以改變一切。眼見香港市民向離婚而重視的價值、平等、自由、公義被蠶食、被摧毀，在一個善主的情況下，一個合德的城市，我們的信念仍然堅不可摧。面對當下的政權，如今我們絕無他法，我們只可以放下身體上的追求，用絕食來獲得成全之路。我們要一個真正的普選，我們要政府撤回立大決定。全國人大常委范徐黎泰曾經話：年輕人應該迷途知返，應該放棄結婚。但係我哋認為，我哋唔喺度浪費結婚。為咗香港一片土地，一個我哋真愛嘅地方，我哋甘願以青春喺香港嘅民主歷史上創保線。我哋從來渴求一啲咩地位，一啲咩好名聲。我哋真正要嘅係一個公平嘅制度，一份既狂妄有天真嘅勇氣。我們是擁有的，我們有我們家人和朋友很累倦，我們只是一個不公平的決定而對你的擔心。我們固然開心，但是我們從來不會逃避，因為如果你逃跑，香港人最終只會一步步地失去重要的未來。我們自愛，但是我們更加愛一個有美好的未來，送給我愛的人和我們自己。在絕食的時候，我們寄望個人亦都給自己的崗位盡一分力，令到雨傘運動可以延續下去，佔領者可以同我們一起撐下去，各位議員亦都可以合作議會抗爭，學生亦都可以了解和宣傳我們的理念，而其他市民可以在探望我們以外，亦都方便向自己身邊的朋友聊他真實的境況。肩負時代賦予我們的責任，我們責無旁貸。我們相信香港問題香港解決一句說話，歸根究底，香港政府不可以再卸下所有政治責任給中央。我們要求香港政府正視市民訴求，以誠展開對話，重啟政改步曲。如今我們深夜飲酒，杯子碰到一起都是動聚的聲音。那一天我不得已上路，為不安分的心，為自尊的生存，為自我的命運。年少輕狂的歲月裡，夢想是禁純心雜亂，但是我不跟別人笑我多夢，我只是怕成長之後的未來會聽到夢碎的聲音，
日間靠我沒有夢，生於亂世有辱責任。因能我們今日付上代價，付上這個責任，為得安分，為生存，絕不低頭。我們的未來，我們會奪回來。